德云社在添一员大将，对郭德纲来说，相声天赋早已不是第一标准。最近，年轻相声演员孔陆阳喜气洋洋地宣布了自己上班的新地方，坐标德云社三庆园，这意味着他正式加盟了德云社。节目中，身为评委的郭德纲看到赔了几百万依旧在为相声坚持的孔陆阳，也是无限的感慨，并且给予了很多发自肺腑的忠告。这两年的疫情关系，孔陆阳的相声之路越来越艰难，在这种情况下，能够加盟德云社不失为一条最佳道路。孔陆阳的相声天赋不是很高，靠对相声的执着和多年的坚持打动了郭德纲。孔陆阳到德云社上班只是第一步，如果通过郭德纲的考验，很可能会拜师，这意味着他的相声梦想距离实现仅有一步之遥。早年的郭德纲特别注重徒弟的相声天赋，比如曹云金、何云伟都是他心中最好的人才。很可惜的是，这样两位人才最终因为各种原因和师父闹得很僵，彼此之间互相指责，成为相声界的笑柄。从此之后，在郭德纲心中，相声天赋不再是第一标准，为人忠厚、坦诚、人品才是捧红的关键要素。孔陆阳加盟德云社，对双方都是一种双赢。年轻的相声演员有了施展才华的舞台，德云社多了一员大将，郭德纲多了一位人才。